好，那刚才的话是给大家讲了一下我们的混入啊，其实混入的话，我们并没有讲很复杂的一个东西，最主要的话就是你给我传一个类，我这里会给你返回一个新的类，而我新的类的话会继承自你传入这里的这么一个类，对吧？也就是说我这里返回的一个新的类的话，本身就会继承自你，那继承自你的话，我返回新的类里面就既有这个方法，又有这个方法了。我又对这个东西做一个混入的话，我又继承了你这个类，那么我新的类的话就既有这个方法，也有这个方法，也有这个方法了。就是多层混入之后，可以以类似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对它做一些扩展，啊。我们真实开发的话，倒是不会这样来用啊，对吗？因为这样来用的话，其实代码的阅读性并不强的。但是这种思想的话，大家最好掌握一下，因为我们讲到 React 的时候，可能会用到这种思想，会用到类似这样的一个思想啊。有时候我在讲课的时候会给大家说一下，在我们以后的某一个课程或者某一个地方的话，用到的某一个知识，同学们。目前你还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有什么用，或者它怎么强大，但是以后的话我们会用到这个东西，所以我在讲某些知识的时候，会对以后会讲到的东西做一些铺垫啊，所以大家课下的话，最好对这个东西也做一个练习。好，那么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就搞定了，同学们。这个东西搞定之后的话，我们接下来讲一个知识啊，同学们，来讲一个知识。这个知识的话，相对来说会有一点点的难度啊，同学们，会有一点难度。所以这个东西你做一个了解，如果实在是不好理解的话，暂时跳过去也没有任何的关系。特别是对于我们大家来说，很多时候还没有学过如何去阅读源码，去读别人代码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非常非常的困难，这个都是很正常的，很正常。所以如果我接下来讲的这个东西你觉得不好理解的话，先跳过去，没有太大的关系，没有太大的关系啊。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个东西啊，同学们，我们一直在强调，其实 ES6 的话，它是我们对应 ES5 当中的类，是我们 ES5 当中我们编写的对应的这个方群构造函数，是不是它的一种语法堂呀？既然是它的一种语法堂的话，其实啊，同学们，我们是可以将我们编写的 ES6 代码转成我们 ES5 的代码的。也就是说，你这里编写了一个 class， 编写了这里这么一个东西，你是可以将我们这里的这种东西给它转成什么东西，对吗？转成 function， 转成这里的这种代码的，可以转成我们这里这种代码，因为它们其实是等价的，同学们，它们相当于底层的话是等价的，虽然有一点点差异，但整体上来说的话，它们是等价的。好，所以呢，同学们，从我们的一个代码的一个等价的角度的话，它可以转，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来说的话，因为啊，同学们，我们以前说到过，对于有一些浏览器来说的话，我们现在这个是什么代码啊，同学们 ？ES 几的代码 ？ES6 的代码，对吧？那么对于有一些浏览器，它现在是不是还不能识别 ES6 代码呀？所以你直接把一些 ES6 代码跑在我们浏览器上面的话，它可能会不识别，可能会报错的，甚至它连这种语法都不认识，所以它可能直接给你报错了。所以目前啊，对吧，在开发里面，我们最常见的一个操作就是你真正准备把你的代码部署到服务器里面，让用户可以在浏览器里面直接去访问我们对应服务器里面代码之前，你是会将我们编写的 ES6 代码给它打包成我们对应的 ES5 的代码的，能不能理解我意思啊？所以真实开发里面，就算我们现在去编写 ES6 了，很多种情况我们也是给它打包成 ES5，再让我们的用户在浏览器里面访问我们这里的 ES5 的代码的。但是为了方便起见，我们编写的时候直接编写 ES6 就可以了，因为 ES6 的语法真的很好用，真的很好用啊！所以我们现在编写的话，一般都是 ES6，但是这个代码最终的话还是会转成我们的 ES5 的代码的。比如说你这里写了个 class， 来一个 person， 那么这个东西的话，它就会转成我们对应 ES5 的代码，它就会将这个东西转成我们 ES5 代码。那么转成我们的 ES5 的代码到底长什么样子呢？我们这里的话就来研究一下，从这里的这种代码转成这种代码，它究竟长什么样子？有些同学说，老师不就长这个样子吗？你一个 class 转成它的话，不就长一个function吗？对吧？那如果这样一个简单的代码的话，它转化出来肯定是比较简单的。但是在我们开发里面，我们往往这个代码会比这个东西要复杂，甚至里面还包括继承。那如果包括继承的话，我们知道用 ES5 来实现继承，对应的原型的一个方式来实现继承，是不是就很麻烦了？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它这里如果写完继承之后，转成的 ES5 的继承的代码到底是怎样的？我们来研究一下这个东西啊，同学们。但是研究这个东西之前的话，我们先研究一下最简单的一个东西啊，同学们，最简单一个东西。好，来到我们这个位置上，同学们，我们这里的话来个11的话来一个我们的 ES6 的话，我们来一个 ES 我们的6中的 class 转我们的 ES5 啊，同学们 ，ES5。
代码，我们来研究一下这里这个东西啊，兄弟们，研究一下这里的这个东西。今天一页名字写的不是很强啊。好，那我们这里的话，这个东西先不纠结啊，兄弟们，先不纠结。来到我们这里这个位置，比如说我们这里给你写上一个 class， 来一个我们对应的 person， 哎，我是不是给你写成这种代码了？写成这种代码之后的话，我们想要知道这个代码转成 ES5 的代码长什么样子。这个时候的话，我们要用到一个工具。我以前有没有提到过这个工具呀？有提到过，这里叫什么东西，同学们？Babel 啊，同学们，这里叫 Babel。当然有些同学说，老师你提的是 Webpack 对吧？Webpack 啊，同学们，它是一个打包工具，在这个 Webpack 里面的话，它可以用到我们 Babel 对应的这样的一个 loader， 它要用到这样一个 loader 啊，同学们，用这个 loader 再去对它做一个打包的。所以 Webpack 的话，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集成工具，就是它是里面很多功能都可以做的，但是具体要做某一个功能的话，它必须要依赖别的一些东西。所以我们真正在进行转化的时候啊，同学们所使用的工具其实是Babel 这样的工具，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有什么关系，我后面都会讲到的，不用着急啊，同学们。总之，我们这里的话要用到这个 Babel， 要用到 Babel 啊。你用 Babel 的话，就可以看到它转成 ES5 的代码到底长什么样子了。那么我们现在这个 Babel 工具在哪里呢？其实我们这里是可以这样操作，同学们。如果我们目前学过了 NPM， 或者学过了 YARN， 或者学过了 PNPM， 我这次课程也会给大家讲 PNPM， 因为 PNPM 的话现在用的很多了。我觉得这个东西的话，肯定是未来的一个趋势的，所以我们这个课程里面的话，会把这种东西都给大家讲进来，对吗？都给大家讲进来。好，这个你们，如果我们现在学过了这种东西的话，我们是可以直接给它全局去安装我们那个 Babel 的。全局安装 Babel 之后的话，我们可以全局有一个工具，然后直接去使用这个 Babel。但目前我们连压根 NPM 是什么都还没有学过，对吧？我们也没有学过 Node 的任何东西。其实 NPM 的话，它是依赖于我们的 Node 的，我们 Node 的话也没有学过，所以目前我们还不能用这种方式。那不能用这种方式来对我们代码进行转化的话，这个时候我们就直接在线来转化啊。什么在线来转化呢？我们打开一个网站，去这个网站里面来转化。这个网站我以前有没有打开过呀？有打开过，叫什么东西啊 ？Babel.js.io。我们是通过这个网站是可以对我们代码来进行转化的。然后转化之后的话，你就可以看到对应的 ES5 代码。我们转化成功之后，再把对应的 ES5 代码可以拿过来，同学们。所以现在的话，为了给大家看到我们对应的一个结果，我需要来到我们的浏览器里面，这里来一个什么东西，同学们 ？Babel.js.io， 我以前打开过这个网站啊，同学们。好，我们这里的话可以把这个网站给它打开啊，把这个网站打开。这个网站的话，我记得是不需要翻墙的，大家你这会儿不要打开啊，不然我这里网速就会很卡。好，我们这里的话可以打开我们这里这么一个网站，但是呢，反正这个网站的话，毕竟还是一个国外的网站啊，对吗？所以呢，还是稍微会有一点点慢的，有一点点慢啊。有时候的话可能打不开，有时候的话可以打开啊，对吗？好，那么我们这里暂时的话有点慢，有点慢的话，我这里其实有对应的一些个代码，我们先来简单看一下，对吗？先来简单看一下。好，第二个，对吗？如果我们现在是写了类似于这样的一个代码，简单来看，对吗？可能的话稍微有点看得不太很清楚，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基本的结构啊，对吗？你会发现啊，对吗？我们这里是不是写了一个东西 class person， 能看到吗，对吗？这里有个 class student， 是不是有个 student 呀？然后这个 student 怎么做，对吗？继承自 person， 对吧？然后呢，我们是不是 new 了一个 student， 是不是 new 了一个 person 呀？就这么简简单单的几行代码，对吧？这个就是我们的 ES6 代码吧。ES6 代码，它转成 ES5 的代码，你会发现是不是非常多呀，同学们？这里有一大堆的代码，而且你看这里是不是还有滚动条呀？可见下面还有很多很多代码的。这个就是它转成我们对应 ES6 代码之后长的一个样子啊，同学们。长的话大概是这里的这么一个样子，但是太卡了，我打不开呢。打不开。打不开的话，我还是想在这里面给大家转化一下，因为里面的话还有一些配置的东西啊，好，我们这里的话，那我们先这个休息一下吧，同学们。我们现在的话，先知道一下这个 Babel 工具是干嘛呢 ？Babel 这个工具的话，可以将我们对应 ES6 代码，给我们转成 ES5 的一个代码的，可以来做这里的这么一个操作的，啊。它的网站的话，就这里的这么一个网站。然后你打开这个网站之后的话，这里有个东西叫 try it out， 啊，同学们，对吧？可以通过我们点击它，之后的话，可以来到我们这个页面，你就可以在这里编写 ES6 代码了。编写完 ES6 代码之后的话，这里有个 target， 啊，同学们，我们需要配置一下 target 的。如果你这个 target 是过新的浏览器，它是不会转的。为什么呢？因为它会自动去识别我们这个 target。target 什么意思呀，同学们？target 是什么意思
targets 是不是就是目标的意思呀？就是它目标的意思是你这个代码以后是准备运行在哪些浏览器上面的，你可以给它指定目标啊，听吗？所以我告诉大家，目前前端工程化之后，它已经非常智能了。你不需要自己来决定，我现在需要适配哪些浏览器，我需要改哪个 API， 基本上是不需要的。除了一些特殊的 API 之外，基本上是不需要的。你只需要给它指定 target， 就是目标浏览器，我准备适配哪些浏览器。你只要给了它目标浏览器之后，它会自动根据你的目标浏览器来判断一下它支不支持这里你编写这个语法、这个语法、这个语法、这个语法，它会自动来识别你支不支持的。如果你这里支持，它这里就不帮你转；如果不支持，它才帮你转成对应那个代码。所以目前整个前端工程化已经非常智能了，一般我们只需要配置这里的 target 就可以了。所以这个 target 的话，其实就是在我们的，如果在我们后面的这个在我们后面打包工具里面的话，我们只需要配置一个文件就可以了。后面我们会讲到这个 target 的具体的配置啊，里面都可以写什么东西，各种语法，怎么都这种东西，我们都会讲到啊，都会讲到的。好，目前的话，这里大家看是不是已经打开了？打开了，打开之后的话，我点击一下这个 try it out， 同学们，点击一下这个 try it out， 不会又让我等半天吧？但是可以打开的，对不对啊？好在我们国内的话是可以打开这个网站的，同学们，这个还是值得庆幸的一件事情。其实很多网站对于我们来说就是一个技术交流的一个网站，就像 GitHub 一样，有时候的话我们可以打开，有时候的话 GitHub 是不是也打不开呀？对吧？但是 GitHub 对我们程序员来说真的很重要啊，很重要。我们后面会讲 GitHub 啊，会讲 GitHub。怎么都给我拒绝了呢？好，我们后面再说吧，后面具体给大家讲 GitHub 啊，后面会给大家讲 GitHub 的，也会给大家讲 Git， 对吧？我们后面的话源代码管理工具我们要用 Git。而且我会给大家讲到 Git 的原理啊 ，Git 的原理 ，Git 内部到底是如何管理我们的一个文件的？你做了一个 add 之后，它内部怎么做的？你做了一个 commit 之后，它内部怎么做的？这些原理的东西，我后面都会给大家讲到啊，都会给大家讲到的。这个东西很多人是不知道的啊，很多人没有了解过它 Git 内部的一个原理的。我们后面的话会给大家讲这些东西啊，这样的话，你每次在做一个 Git 操作的时候，你就知道它内部究竟做了什么样的操作了。OK， 这里还是打开的很慢啊，同学们，但是我们这里的话已经离胜利差不多了，对不对啊？好，那我们这里的话先下课休息一下吧。我待会儿的话课下在这里给它打开一下，打开一下之后的话，待会儿再给大家看这里的这么一个东西。那讲完我们刚才 Babel 这么一个东西的作用之后的话，我把这一部分先来保存个视频吧，保存视频啊。